麦克阿瑟是这样子说的：“主啊，请教导我的孩子，在软弱的时候能够坚强。”韩国瑜参加青年论坛，最后总结5分钟，他先把文章从头到尾念一遍，还认为非常重要。但其实青年最想知道的是其他问题。有人提到的是说，刚刚原住民朋友问到的这个矿业法修法的问题，那您好像没有针对这个矿业法的问题来去回答。那如果可以的话，同性婚姻的部分似乎也没有针对题目来回答。不过韩国瑜似乎当作耳边风，对于自己提出来的核四经费5000多万的数据和青年创业投资20亿预算被质疑，韩国瑜抢着先澄清。所有这些有形无形的投资，我觉得核四已经是一个巨大的数字了，所以我可能用了5000亿来把它所有，我自己把它整个包裹起来。爱心人士的捐款大概有2300多万左右啊，但是呢，企业界私底下跟我们来面对面的来谈，预估大概一边一部分，另外一边另外一部分，预估有20亿，这是一种口头的，他们愿意来协助我们高雄。韩国瑜急着澄清的还有李嘉芬提到性教育议题引起争议，韩国瑜认为是大家断章取义。给我一个澄清的机会，是非常担心下一代的教育。那么他接触到爱家协会的一些澄清，所以各位同学误会，因为在网络上有人带风向，有人去头结尾，有人呢拦刀一砍，直接把肛交2个字拿出来。看得触目惊心，认为一个办教育的李嘉芬怎么讲话可以这么不得体？明明是总统候选人，要对青年谈未来当选4年后的政见，但韩国瑜不但没有针对疑问回应，也让这场青年论坛仿佛是他的澄清大会。三立新闻黄大峰、徐敏娟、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